这个警察叔叔，不，领导，你们这么晚这么冷还执勤啊？这是我们的工作。那我车里还有一瓶白酒，喝一下暖暖身子。还喝呢？好，请您出示您的驾驶证和行驶证。来给马端那的，垃圾鱼，马端那的。那是来，你带了吗？我带了。给这些我嘛的，我跟这些人我那已经了。现在给我进的。我都给我等一下，在这儿呢。啊，这帮，怎么跑这儿来了？裤子烂了嘛？行驶证呢？你这车是刚买的，赶紧去办理啊！哎，回来！俺来鼓的，你这就想走了？回来！带出片的。你是不是喝酒了？喝了。你不知道酒后是不能开车的吗？那明天是我大喜的日子，什么大喜的日子？不告诉你。行了，我问你，你到底喝了多少？多少？3杯。3杯？3杯什么酒？啤酒。3杯啤酒就醉成这个样子啊？你站稳了？你才站稳了。队长，你看，3杯啤酒。啤酒杯送给你，这是过来。唱歌送那的，可再去吧。送。唱歌送去。妈的，打桩去。打桩你可再来去吧。你去做记。看这，你是做记。哦，这。掐着去去，毛着大牙的，真的给没听没呗？还不会。他现在看见人呢。妈的，毛着啥？你或者毛水你翻过去，哎，小。这，小张，给他测一下。来，师傅您过来一下。别洗。您过来。别的。你过来呀。别不学那的。来，到这儿来。别洗，他去洗。请您配合一下我们的工作啊！来。不要拿洗。来吹个气啊，检测一下。老舅嘛的。老舅嘛这开心嘛。来呀。不捐的。来配合一下啊。不是这样吹。马前吧捐的。你一直吹，我让你停，你再停啊。吹到底。来。呀。吹。好。不用它。可以了吗？180。什么？你看。猴子，给住。我看这人。当年见到马车，刚伢看到你们捐酒的。你妈的，俺说你抢是给别人的，我那一。看这抢是。俺抢是给别人。那最推送呢？抢是跟这是结婚，送的跟这是结婚。呀，别洗，名都贵洗。小张，让他签字。来，您过来。别洗，他擦。签个字。别洗。你过来。拿洗。来，这是你检测的结果，来。呀，把名字写上。非要签吗？必须得签。来，请你配合一下。行吗？他拿洗。配合一下我们工作啊！来签字。啊，这记住。他给我洗，他去。来签字。来，你站好了。哎呀，行。可以了吗？好了。我这是看意思我的，我这个肠子，当然别傻说。别演员这东西。你这个指挥的吧啊！来，哎，瞧你喝这个样子，来过来。瞎指挥知道吧？你过来。怎么了？又是一个酒后开车的。哎，你过来。我这，你这才他过来嘛呗你。你过来。流鼻血了没有？没事儿。那好，你可以回家了。来点你过来呀！你过来。怎么了？这里的事情还没解决呢。什么事？我问你，你到底是怎么开车的？怎么开的吧？我让你靠右边停下，你怎么还往左边开呢？我还是往左边走的吧。好，就算你要往左边走，你也应该打个转向灯啊。打了，我打了。肯定是不要着急，慢慢说。你根本就没打呀。我打了。哪里打了？你没有看见？我在车子里面，嘴巴是这样的吧？你没有看见？对的。这才他过喽。儿子，
故事是拍完了。阿姨美女，我这哪能把俺们老公子谈谈一遍？这下，就这样跟他去吧，第一个是个拉萨是那带冻饼吧？可再去吧。你这这啤酒的阿啥的，我妈不的，我敬酒啥的。敬酒几个，你这是个月子。哎呀，真是一下。给他是的，第一年的阿啥姐嘛呗，你。姐们的，你我呢哪姐姐们的？你那我的命你们都知不来着？你别这个姐嘛。现在老门我们东上，这话都东上，俺你这比如下啊。呀，那给嘛是对难的。那给呀家，那给没吧？了家这走路说的呀。这是个没，那给对难的呀，不要吃。那给有些，你叫那给没吧？给我打牛的，吃啥药去？前段东家么子打压的，吃那个没听没呗？新个月吃啥还过呀家？一年南城我今天来咋给他推我的水生过来没？看这南城我们南些看这是点没呢？点呀的我最连改的，你看人也看不起我的。我靠，是谁把我车撞了？俺那说，这年毛东西的，年毛东的，年毛东。你说咋的？你站好了。别给我能睡了别。你是咋见这些人？咋你是咋见？咱俺看的说，赶路去，过了节日。这下，看看试试。那最看了呢，我最他去几个。那你是多不来的？俺打卡去的。是多不来年毛的。你也多别干这个，你也多别。哪一个？你也多别干这个。这下，其他个年毛咱多不来。这下。那也是，俺们这丢大个让导弹叫俺真读书啊。俺看这多不来。看对的，看人别过来，这种的。你说他就是人。打卡试试。俺也多别。俺特给的电鱼，我这边个山下鱼。妈的！这两个没都水多不来的。妈的，是俺命，我在俺别让继续。俺那么着走大鱼吧，然后就走导弹叫正3年，我这东西啊，我都是。俺特给的电鱼，俺没人那起没都10斤没。去，我还去当不的。你去没得当心买的。去了中大街的去没得等个了。我没。俺当俺明的。水没水给你买。发表我说我爸爸那路边，3件去说。你是我的呗？3件去说。没是我的，也多买去。俺这水多不来？多也。你妈的不是？我怎么了？我往左边走的吧，你这样我撞了吧？哎，怪起我来了啊！我让你怎么开就怎么开啊！我让你开到河里去，你也开吗？开，停！你是交警吗？是干啥子？简直岂有此理！俺这还西南是多？看去的。不记住。校长，给他测一下。呀，来，人家老不来？过来检测一下啊。别不是越南的。吹个气。耶。哦。是不是啊？这，俺走哪个还没打官这是的，吃了就这个吧，根本我就看不见。一个在我底下拿着独家的加息，2.29啥的那个人。给他现在闹嘛的，第3个人，3个节差的人呀，检测一下。来吹个气。不接。换一个啊。呀，校长给他换。啥不急了，老大。别是男的。您看好啊，这是干净的啊。好，来。会越南的。来吹个气，检测一下。呀。你，怎么的了？阿姨，你这几件的？哎，你过来呀！几件的？去家去年看哪里嘛，到外面吧。别的。哎，你过来。我请的。都俺喝酒的，这个人喝完的。不呀，天是我嘛的妈给的。吹气啊，不是吸，吹气。来。哎呀，不是这样吹，您看着我啊，这样吹。我都是给不的。一直吹到底啊！别，等等。来，你快点。落句吧了，落句嘛的，开心嘛的，呀，吹个多。哎，这不是这样，你这嘛的，把这个放在嘴里吹，把这个管子。他给这铺嘛给的。来，好，要的。多少？350。何子，那送进我就，都是人全嘛那我这。哪里送进我就？俺咱的敬酒啥的，35度人下还糊涂哎，
这孙经啊，就跟这似的，经常就连我那边就这。师傅，我跟您说啊，经过检测，每100毫升血液中的酒精浓度达到了20毫克到80毫克为饮酒驾车，超过了80毫克那就是醉酒驾车。你看看你350毫克，明显的是醉酒驾车嘛。你们这个是坏的吧？什么坏了？你看你醉的不轻嘛。我没有醉，还说没醉呢。阿姨，俺去了，俺睡眠。同都是面试了，俺睡眠。是面试过是吧？用啊。哦。打钱呢？对得体是什么都给。我今天光不卡都也不抓土皮的呀，对的。对。你不是说你没醉吗？好啊，你走2步，踩着这个黄线走2步。走2步是家家户户边地方住是过的。走就走嘛。呀，那给俺一单。你走。是没？那个的你这种东西。没醉嘛，没醉，真的没醉。哎，赵姐，你告诉我，新疆没教过这些米的战略多啊？他这些。这新疆下的教授，你也讲究过啊？这啊，师傅你看一下啊，走了万的葡萄树了，南汉的心儿是呀个西呀！行了，不要闹了。要是再这样无理取闹，我们可要采取强制措施了。他看了嘛，你没呢？咱们三个人看他压酒呢。阿姨，你那个你坐着。阿姨，着急了，师傅你干啥？拿开把就知道过去。开把哎，给，说给鬼那给。有。退下关机噻。喂。叫把子。阿姨。俺在私下叫，俺舅舅，找进的。俺进就是在东边，俺私下。找过去的吧？可就那老舅那是当家说，我知道了，到我过去。看的，也用过他当的，说我去东边的呗。哟，哦呀，俺大的。会这样嘛？这都是那些年给抢过了。而且交警的警嘛，特别训打没有？不是这些，我这是等个人的，等个的。给谁这样了？这那明显的把当着你的系统他，俺那干点。